朋友们，大家好，欢迎再次回到我们的节目。今天我们邀请刘钦先生，我们的时政治评论员，讨论一下目前中美虽然已经有高度意愿将就第一阶段贸易谈判的结果达成一个贸易协议，但是就像刚才我们这嘉宾讲的，当两位总统、两位这个最高领导人比不落指的时候，什么都还不算尘埃落定，更何况就是尘埃落定的东西都有可能被改变，就是都可能退约。对，当然了，其实现在大家过去两年中在谈中美之间的贸易关系的时候，都表达了一种越来越担忧，看国际社会非常担忧。是，他发现现在两国对各自的关系的定位出现了根本的变化。对，我们先不谈政治关系，仅仅从贸易关系角度来讲，对。美国已经从单纯的一个贸易之间的不平衡，是已经考虑到了你的科技会不会超过我，是你的这种举全国之力来搞某一项目会不会对我不公平，你的国企会不会在未来的两国贸易当中占据了太大的优势，国家对国企的这种倾向性的这样一个支持会让贸易变得更不平均，等等等等，就让过去两年美中之间的贸易谈判真的是举步维艰呐。是，您觉得美国这些考虑是过要价过高，还是说美国真的是想通过贸易关系来改变两国之间的彼此之间的战略定位？对，我们常常听到一话，说什么经济归经济，政治归政治，实际这两个是分不开的。那是啊，不要说国家之间，我们在一些故事或者以往的历史上看到，比如两个大的，就小的，你在市场看卖葱卖蒜，那不存在，对不对？两个大，比如说过去在中国，南北各有这个纺织这个中心啊，就是他们成为中国两大这个纺织的供应地啊，出产地。他们在考虑这个做生意时候是绝对不仅仅考虑生意，他会至少从生意角度他也考虑，不是一笔生意，而是将来对我这个维护我的中心地位，还是影响到我的中心地位，他一定有这个考量啊。所以说不是简单，我们说一个买卖啊，就你到商店说买任何一个商品哦，买成买不成，那就是就商品你满意不满意，价格满意不满意。而中美贸易或者说大的生意，大的这种制造中心，他们是考虑到绝对不仅仅考虑一笔生意，是考虑长远的，这个可以说是从战略地位来考虑的啊。所以中美之间的过美国这个在经济就贸易市场问题，美国历来是就是说，比如说二战后啊，他支持日本恢复经济，那就是他对日本那个这个市场对日本的开放是无条件啊，就是说他就是在经济上贸易上扶持你啊，目的是成为把这个日本成为那个，美国在亚洲地区的一个前哨基地啊。我们只举这浅浅的举个例子，我们不谈很深的东西啊。所以呢，曾经美国把对于中国提供市场，作为希望能改变中国政治或者体制的一个考量啊。那么具体到现在，它这个发生很大的变化，而且我前面在第一前面那个阶段我也讲，就是说这种谈判模式不是中国一次让步多少，或者这次你买多少东西，这个模式中国发现美国现在不是一个我跟你就贸易谈贸易，就生意谈生意的问题。因为这里面你看两年多来中国是不厌其烦地反复强调美国那个贸易顺差计算方法是与事实脱节的啊，而且这个中国的出口美国的产品有很多，包括美国的这个
生产商，对，美国厂商自己对自己的一个这个出、啊、这个出口。现在两年来，我们看一个简单结果，就是你说什么都没有用。美国定掉了这个东西，大概，让步就是一点皮毛的啊，一点，算是给你点面子，或者是怎么样，或者就是说，哎，我也让步，就是我让一寸，你不是让一尺，我让一寸，我让你让一丈啊，这还。如果这仅仅是一次性的，我想中国从中美贸易大局来考量，是可以付出这代价。我个人强烈感觉，中国感觉这种模式中国没办法接受，因为如果按照这个，将来那中美贸易就是美国欲取欲求啊，美国怎样说你就怎样接受，你就是就像那个英国脱欧，你就拖三年，最后还是这样。你没有办法，没有办法改变，因为它是一个强势，而且它现在已经不是说我跟你做贸易，谁多赚点，谁少赚点，不是纯经济问题了，啊，现在它是全力把你当成一个，已经不是假想敌了，就是一个面对一个对手或者面对一个敌对国家这样的做法。嗯，你这次就是谈成了这个苦果，你要是勉强咽下去，第二次还是谈不成。所以啊，现在很多的朋友们对这次谈判的结果，因为最终的版本并没有出来，对，虽然有一些官方的转述，但最终的版本到底是什么，是会有多少项内容，会像这个我们这个包括美国的贸易代表和中方的一些官员所讲的这样吗？我们不知道。但是有一点啊，刘先生，是现在看来，我看到美国的一些主要媒体，有两个观点，在如对这个达成第一个第一阶段的贸易协议，美国观点倾向于两个。第一个呢，说总统必须要拿到一个贸易协议，这对总统明年2020年是至关重要的。如果他今年拿不到这个贸易协议，或者明年年初拿不到这个贸易协议，这对他以后的这个2020年的总统大选，将是一个非常大的影响。是，哎，这是第一个观点。第二个观点呢，有人认为说，像包括一些不喜欢 Donald Trump 的人，大家就认为说，这次是美国让步，所以才有可能达成第一阶段的贸易谈判。如果美国不让步，就像我们这个贸易代表莱克希泽在这个美国国会作证的，他作证并不是因为这个贸易不平衡，他作证是说中方违背了美国的301条款，他祭出的是知识产权问题，是惩罚问题，是这个关税问题。所以当然也有人说这次不管美国是不是让步，但最大的赢家还是美国。那是您怎么看这个关于让步这点哈？大家都觉得特朗普在选举前需要一个成绩单，啊，需要这个，起码这个第一阶段谈判能够成功，啊，而且这个以往谈判，可能我孤陋寡闻，很少听说这个在谈一个 case 当中还有第一阶段、第二阶段、第三阶段，这就留下了一个可能谈成了。签字了，这个笔落到纸上了，也随时有可能，修改或者全盘推翻的可能。所以我前面讲，中国之所以提出来说，对于翻译文本，对于法是否符合法律，这个不是中国为自己留下一个改变的空间，而是为了，就是预留一个美国可能发生改变的空间。是吧？就是说，随时美国说变了，那中国不能说哦，你说成了我们就成了，你说变就变。到时中国可能说哦，我们也觉得这个翻译上是有问题的。所以中国是为美国随时可能发生改变，预留了一个这个不至于非常被动的空间。因为说现在不是我们抓住一件事，就像美国现在对于退约毁约，是易如反掌，那是这家常便饭啊。对，所以你不，你总得留个空间，你不能到最后啊说中国大肆讲说，哎呀，我们这次经过多么艰苦的努力，终于谈成了，明天啪变了。你说
这不是面子事儿，这是中国政府怎么向全国人民交代的问题啊。所以你必须，而且所以我们现在没办，连谨慎乐观都没办法清清楚楚说是，哎，我表示谨慎乐观，不敢讲。而且你今天是，假如说这里留下一个伏笔，说你仅仅是为了选举而拿出个成绩单，那毫无疑问，你当选之后那是100%得变的，对不对？因为你是为应付选举，而且这股市是，股市这东西比那个民意调查还容易操纵啊。嗯，股市有很大成长，对吗？你只要我进场我买嘛，它就上去了，对吧？那有人说为了协助总统，那我就买吧，而且我买了不一定赔哦，对吧？因为我买了之后到高点之后，总统也选上了，我再啪再掉过头来再出手，那再出，对不对？嗯，所以这个东西我们这么多年看的，司空见惯啊，没有什么稀奇的，只是特朗普的做法比其他的前任总统变得更容易。所以啊，大家对这份有可能达成的贸易协议审慎乐观，甚至有点悲观，是有道理的。对，原因是在于说美国原本在这场贸易谈判当中要价是非常高的，对，现在他 back up 了，就是退出了这。不等于说他不要价，只是为了达成一个协议而暂时把这个问题放一放，所以才有第一阶段、第二阶段、第三阶段这一个二一说法。当然了，也有甚至美国方面也就是说你没有第二阶段，因为什么？如果你能选上了，你才有第二阶段，你选不上就没有第二阶段了。所以大家谁也不知道这个将来以后中美之间的贸易关系会怎么样。但有一点可以肯定。美中的贸易关系原本是互利互惠的，是如果通过这一次彻底改变的话，嗯，受益的未必是美国。对，我们休息一下。是。